127届美国玫瑰花车游行是在洛杉矶帕萨迪纳市隆重登场。中华航空今年是以奇遇台湾为主轴，以来以原住民达悟族特有的传统祭典飞鱼祭来装点花车，他们要象征台湾人乘风破浪的坚毅精神。亮眼设计也让华航蝉联了国际花车首奖。五彩缤纷的玫瑰花毯耀眼夺目，这些全是数百位义工的心血结晶。中华航空公司第30年参加美国新年玫瑰花车游行，配合今年游行主题探索冒险旅程，华航与观光局外交部携手推出以奇遇台湾为设计主轴的花车，灵感来自兰屿的飞鱼祭。花车主体是达悟族的拼板舟，上头精雕细琢的图腾包括人像纹、波浪纹、山羊角、涡卷纹或是太阳纹，都有其隐喻或是历史典故。其中太阳纹又称同心圆纹，象征神圣的语言，也有吉祥的意涵。很荣幸再次能够跟中华航空公司参加帕萨迪纳花车游行的活动。后面各位所看到的就是我们今年推出的花车，非常的漂亮，它的图腾非常的独特，因为我们采用的是蓝屿最独特的这个标志，让大家一看就可以知道。那大家也知道花车游行每年呢现场就有数万人之多，那透过电视的转播在美国也可以达到几千万的收视户，那海外的转播可以更高达上亿人口观看，所以这是一个很难得的机会。工作人员细心照顾娇艳的花朵，不管是兰花、玫瑰、菊花或是鸢尾花，各有各的舞台和用途。表演人员此刻也没闲着，大家随着音乐翩翩起舞排练。传统的、民俗的、现代的，五花八门的舞蹈风格，展现出台湾多元缤纷的活力。今年遴选出这8女2男共10位舞者，也将以传统造型舞出伴奏意境。我们以台湾兰屿当地原住民族达悟族的传统特有传统这个庆典飞鱼祭当我们的主体概念啊，那么把台湾之美带领出来。我们用独木舟当这个基座主体，搭配的这个图腾柱，还有这整个独木舟被飞鱼环绕啊，那么在海上滑行的那个不屈不饶的精神冒险，把台湾的这个基调给带出来，呈现台湾人在自然环境里面不屈不饶的精神。阳光普照，营造出波光粼粼的情境。全长55尺、高35尺、宽18尺的奇遇台湾花车，就好像在风浪中前行，也象征台湾人勇于冒险、坚忍乐观的民族性。充分的准备和精致的装点，让华航花车荣获国际大奖。这也是华航自1987年开始参加玫瑰花车游行以来第25次获奖。台湾宏观电视管仁清，美国洛杉矶采访报道。